然走远。我们交个朋友好不好？我不太喜欢交朋友。年轻人该浪就得浪起来。不息的身体，你们还有个车队呢。不是饮水，我之前的朋友是那台摩托车。我特别害怕我摔车了让别人笑话我。儿子，你也是，你坐摩的危险不？出事了吧？我爸和背井离乡就是在那个团队工作。你们这还招人吗？我就想以后自己能开摩托车做一样的事。来一个。感觉大城市好像也没那么难。我觉得挺难的。那我要飞出疆呢？跟住咧，等你翻去拉下啦。摩托不是朋友，我们才是。可以做一个很好的梦。哎呀，这停车！停！停车！赶紧起来，别做梦了，跟我一块盘活去。他与你共存，你被对抗，相同的命运，爱与疼痛。生活里险，并肩茫茫。